Hello， 大家，这里是 Danny， 学得像吗？在上一期我与物品那个视频当中，我说空瓶计这种视频嘛，3个月做一次应该差不多了。但是没有想到，我7、8月份竟然攒了好多空瓶。虽然现在才8月中旬，但是我已经忍不住了，想把空瓶计先做了。剩下的呢，像爱用物、雷品，还有欲望清单这些内容，就留到另外一个视频里面跟大家分享。那今天的这一期空瓶呢，就会和以往的略有不同。我会在先说完空瓶之后，再来说一下这个空瓶的接替品是什么东西。这样一个物品的交替呢，就可以更加方便的看出来我的物品的进和出。首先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这2个化妆棉，这个就是游离家的1/2省水化妆棉，它是真的非常的省水。我一般是用这个棉搭配 SK-II 的神仙水在使用，我觉得只要我一天还在用这个水，我就一天会使用这个棉。配合上这个化妆棉使用的话，我一次只用2、3滴神仙水就可以了。后面接替它的呢，就是它的一个囤货，也是这个1/2省水的化妆棉。那下面一个空瓶是这个母鸡家的化妆棉，这个化妆棉它是有一定厚度的，我一般是用这个化妆棉来卸我的眼唇妆，我会拿眼唇卸妆液把它2面都浸湿，浸湿之后把它1分为2这样敷在脸上。这个化妆棉我觉得也很不错，它不容易掉屑，然后对半撕开也非常的容易，所以我又回购了一个。接替它的呢还是它的本体。下面来分享几个护肤品的空瓶，首先是2个水，一个是 SK-II 的神仙水，一个是成野医生的这个水，它们2个都还剩一个底儿，但是我不想说等用完了之后又把这个空瓶留2个月再拍视频才能扔，所以我就把它们放进了今天的这一期视频。SK-II 的神仙水这已经是我用的第3瓶了，其实我用到现在已经没有觉得这个神仙水在我的脸上有特别神奇的功效了，但是一来是我没有找到很好的替代品，第二个我坚持用下去的原因是，虽然它已经没有很明显的让我的皮肤有什么改善，但是我的使用感受是它确实在维稳方面有一定的功效，所以它的接替品呢是另外一瓶神仙水，而且是330毫升的。下面一个是这个成野医生的爽肤水，这个水我从5月份用到现在大概是3个月的时间，我自己的使用感上来看的话，它确实是有一点点的控油的功效，我自己对它这个效果还是蛮满意的。它也不是很贵，100毫升都不到100块钱，然后我自己对它也没有那种过高的期望，我没有指望一个爽肤水能够让我一个油皮变成一个中性皮。总体来说的话，我觉得油皮应该还蛮喜欢这个水的。那这一瓶用完之后，接替品还是它自己，我会继续开下一瓶来使用。下面也是一个水，是这个 SK-II 的轻盈露，已经用完了，是一个小样。用完这一小瓶，我觉得总体上来说是一个无功无过的状态吧，我没有觉得它对我的皮肤有任何的改善，也没有让我的皮肤变得更差，反正就是属于那种想试试的话可以试试，但是不要对它有很高的期望的这种产品吧。下面一个空瓶是这个欧巴菊 C5， 我一直以来下巴上这一块就闭口长得还挺多的，唇周这一圈也比较容易长痘，所以我用这个 C5 是希望它能够稍微的消一下我的闭口，然后让痘印淡化的更快一点。这一瓶用下来我觉得是有一定效果的，就是我确实使用它的期间，我下巴上会变得稍微平滑了那么一丢丢啊，也只是一点点。至于淡化痘印的效果，因为我也没有做过比较，我没有说同时长了2个痘，然后一个涂一个不涂，是它能够对我的闭口有一定的改善，所以我也相信它可能对祛痘印也有一定的效果。我自己是觉得 C5 也还可以，但是我也不会回购了，因为现在夏天我不想往脸上抹太多层，毕竟它是一个油状的产品，所以就暂时没有回购它的打算，它也就没有任何的接替品，用完之后就没了。下面一个用完的精华产品是这个 SK-II 的小银瓶，因为我之前用完过一个75毫升的小灯泡，用的有点腻，所以这回就换了小银瓶来用。从使用感上来说的话，我觉得小银瓶和小灯泡没有太大的区别，上脸的肤感我觉得差不多。然后小银瓶和小灯泡都是主打美白的产品，那小灯泡它是宣传的是一个整张脸的一个透白，小银瓶它宣传的功效呢是祛斑。其实我是有一点疑惑，为什么小银瓶比小灯泡要卖的便宜一些？因为在我看来，祛斑是会比美白要更加难以实现的，连斑这种很明显的一个黑点点它都能去掉的话，那美白又算什么呢？所以我个人是觉得，如果你比较想试一下小灯泡，但是又觉得小灯泡太贵了，就可以先试一下小银瓶，它俩都是 SK-II 家的产品嘛。如果你用小银瓶觉得有效，就可以再去试一下小灯泡。从功效上来说的话，我没有觉得小灯泡或者是小银瓶它们2个当中的任何一个让我肉眼可见的变白了。确实我比之前要白一些，但是这个白是不是它的功效我就不知道了，毕竟我这1、2年确实是有很认
认真的在做各种防晒工作，防晒霜、防晒衣、防晒帽、防晒口罩、防晒伞，我基本上都用上了。那 SK-II 家的东西呢也有点贵嘛，所以接替它的产品是这个成野医生的377美白精华。那说到这呢，我也想聊一下我夏天护肤的一个习惯。我夏天基本上是习惯于把这种精华产品当做乳液产品来用，再加一个乳液的话，我会觉得太油腻了。然后呢，我夏天比较喜欢用美白功效的精华产品，因为夏天真的是太容易被晒黑了。那这个377的精华刚开也没多久，关于它呢，我现在也说不上来什么，所以就其他的视频里面再说吧。最后一个抹在脸上的护肤品空瓶呢是安耐晒，安耐晒呢也是一个大网红，我有在之前的一个视频里面介绍过它。那今天就简单的说一下，还能挤出来，它是这种白色的乳液状的防晒霜，稍微的推开的话，它会让皮肤略微的变白一点点，上脸之后不油腻不假白，成膜很快，防晒效果也好，我觉得是一款没有什么毛病的防晒霜。因为我用它之后觉得整体感受还不错，所以它的接替品呢就是它自己本身是另外一瓶安耐晒。护肤的部分说完了之后呢，再说一个身体护理产品，就是这个凡士林的身体乳。这个身体乳我是之前在一个爱用物的视频里面推荐过，应该我这个是买正装送的一个小样吧，算是这个小样也挺大的，有100毫升。这个身体乳是一个非常适合夏天的身体乳，它抹到身上去之后，那个肤感非常的轻薄，而且第二天洗澡的时候身上不会有那种滑腻腻的感觉。我觉得它是一款非常值得推荐的身体乳。那它的接替品呢，不是它的正装，而是我家里之前还没有用完的这个松山油脂的那个柚子味的身体乳。这个身体乳呢也是快用完了，底下还只有这么一点点了。它是我去年冬天开的一个身体乳，但是用着夏天就来了，我就把这个开用了。相对来说的话，这个凡士林呢会更清爽一点。后来我就想把它当护手霜用完，但是当护手霜用了，我觉得它滋润度也有点不够，所以最近呢还剩这么一点点，我就想把它快点用完。那它就是本期凡士林的接替品了。下面是一个头发护理产品，就是这个 Fino 的发膜。这个发膜也是很网红的产品，这个也不是我用完的第一罐了，我觉得它真的是非常的便宜，大碗好用。我一般是把它当护发素来使用，就抹在发尾这一片。我觉得使用它之后确实头发会比较顺滑，但是它的接替品呢就不是另外一罐 Fino 发膜了，是这个资生堂旗下的另外一款金色的这个发膜。据说这个金色的是 Fino 的升级版，两者使用下来的话，我没有觉得有太大的区别，因为我的发质说实话还算不错的，没有什么干枯受损的情况，所以我也分辨不出来哪个更好，反正都挺好的。有兴趣的小伙伴可以任意尝试。下面一个用完的产品是这个沐浴露，这个是阿迪达斯的沐浴露，我是第一次知道阿迪还有沐浴露卖，这个是一个阿姨给的。那我觉得这种运动型的沐浴露确实还蛮适合运动之后的。首先它是一个柑橘味的，就确实洗的时候就周身都围绕着那种柑橘的清香，然后它洗完之后身上会有一点点那种冰冰凉清爽的感觉，用起来就还蛮舒服的。其他的话就和一般的沐浴露没有什么差别了。那它的接替品呢是这个多芬的这个大罐的沐浴露，这个沐浴露是我一个表哥给的，他俩的关系是这样的，我先把这个多芬用了一部分，因为小熊不用沐浴露，只有我一个人用，这么大一罐真的是用到天荒地老，就把它开用完了，再接着用回这个多芬，已经用到对它无感了。然后我本身也不是很挑沐浴露这个东西，反正还行，便宜大碗。最后要讲的是2个牙膏，一个是 Regenerate 这个牙膏，这个牙膏我是在小红书上种草的，后来看一个海淘的网站上做活动，我就淘了5、6支回来，这是我们家用完的第3管吧。说实话，我没有觉得它有很明显的美白或者是护龈的功效吧，可能是因为它贵，因为它这个膏体就非常的高级，白色的膏体里面带有那种亮晶晶的闪片的。然后用它的时候呢，我觉得比起一般的牙膏，它不会出现那种就是把牙刷放到嘴里面一刷，然后有一坨牙膏直接掉出来那种情况啊，它是很容易在嘴巴里面散开的，这一点我还蛮喜欢的。然后它的味道也是比较清凉的那种，但它不会清凉到辣嘴巴。说到辣嘴巴呢，它就是那种很典型的，这也是一个空管，我只要是晚上用这个牙膏刷牙，第二天早上我的嘴里面这边上全部都是嘴里面那个皮儿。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遇到这种情况，能不能理解啊？就是我感觉我的口腔里面有一层膜被它给辣掉了，所以我感觉它有点辣的过分了。然后这个佳洁士的牙膏，它也是一款主打美白的牙膏。其实我的牙齿从小时候就是这个颜色，就是这样，有点发黄。到现在我也是经常在使用美白牙膏，我没有觉得有任何一款的美白牙膏真的让我的牙齿变白了，所以我也没有寄希望说哪一个牙膏能够让牙齿变白。总体上来说，我觉得这2款牙膏呢，从使用感上来说，这个 Regenerate 这个牙膏是完胜，但是从价格上来说呢，这个 Regenerate 这个牙膏大概是60块钱左右一支吧。我觉得这个价格对于75毫升的这么一管牙膏来说是有一点贵了。那以上呢就是这期空瓶记的全部内容，我们下个视频再见，拜拜。